小伙伴们好呀！今天是一个网友寄过来的那个机械师的游戏本，说是摔了，我看就摔到这个角，摔到地上，摔了，然后开不了机，然后在当地已经修过了，没找到问题，所以寄到我这儿了。我们先上电看一下情况。我们先插电，插电，哇，插电直接5万了，这这应该是个小问题吧？那我们拆开看一下。主板我拆出来了，我们赶紧来量一下，看是找一下公共点，这边0，诶，这边有400多呀。按理说这种大短路的，要么小问题，要么大问题。既然商家没修好，那应该说是个大问题才对呀。但是我量公共点不短路呀，那我量一下其他电感呢？内存也正常，那是什么问题啊？板子上没有短路。但是我们刚才插电明明是5安大电流，那应该是在那些小板上，我们去找一下那些小板。摔的是这个位置，我们重点量一下这个位置，都不短路啊。我们把这些排线依次插回主板，插一个量一个，看插到哪个排线的时候，主板会出现大短路。我觉得我可能遇到灵异事件了。我所有东西上好了，它还是不短路，公共点依然是正常的。那我们把电流调小一点，我们再来插电看一下什么情况。来试一下插电，哎，它真的不短路了。那我们开个机，开机，哦，又短了，一上电又短了。开机，开机，我拆成裸板了，我们再来上电试一下，插电，然后开机，看它怎么跑。跑到0.38就掉电了。那我去查一下图纸，看它跑到哪一步了。根据图纸测量，这个信号跑到 S4就断了，然后蓝桥应该发出 S3的信号，但是没有发出来。我想尝试把 S4跟 S3连起来，让它继续往下走。马上就飞一根线。好了，我把 S3跟 S4的信号连在一起，我们再试一下，看能不能开机了。插电，开机，你看电流，我可以跑到0.49了。那我再量一下信号，看跑到哪一步了。这对着板子量，信号一路跑到这里了，也就是说还差最后3个信号的传递，这个机器就可以开起来了。一个平台复位，一个是 CPU 的核心供电，还有一个就是核显的供电。到这儿该是南桥发，又是南桥没发这个信号出来。难道我又要飞线？我估计这次飞线估计成不了了。那可以尝试一下吧。好了，这个复位信号我又飞上去了，我们再来试一下。插电，开机，看一下能跑多少，还是只跑到4.9。看来这个复位是飞不了，飞了也不行，必须要桥工作才行。那既然所有问题都集中在桥，那我们把桥的那个胶去掉，这个桥取下来掉了30-40个点，这个桥就废了。然后新的桥我已经换上去了，然后我们准备上电，再来看一下情况。上电，待机跟之前一样，它只是不跳了。我们按一下开关，开机，怎么上到0.5了？又掉了。那难道其他 CPU 也有虚焊？这个新换的桥我刚才量了，
已经可以跑到最后第3步了，就差 CPU 核心供电出了。只要核心供电一出，那全部都正常了。但我还是觉得这个信号是桥没有发出来，我觉得我新买的这个桥可能也有问题。我决定再换一个桥，再试一下。第2个桥我又换上去了，还没开始清理呢。我们先试一下能不能上电，能上电我们再清理。插电，然后我们按一下开机，开机。哦，这个可以跑到接近1安了，这个应该是没问题了。我们再看一下再上电，对对对，CPU 已经非常烫了，我们赶紧断电。这个应该没问题了，那证明第2个桥是坏的，买了个坏桥。那我们全部装起来试一下。好了，我拼装起来了，我也按了开关，我们试一下能不能开。看这电流跑得挺欢快的，再调一次应该可以开机了。OK， 亮了亮了，屏幕亮了。那我还需要找个硬盘，它只有个机械硬盘呢。我找个固态硬盘装个系统来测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其他问题。好了，机器系统也装好了，这配置是个 i7 8代 870H， 机械师 F117-B， 然后显卡是个1060的。那我们跑个显卡测试吧。好了，这个机械师经过3天的排场，总算是修好了。一个摔坏的机器，确实不好找问题。那我们下期再见了，小伙伴们，拜拜。